山口百惠的美真的是让人惊叹不已，演技也是如此，在人们的心中山口百惠的美真的是无懈可击的，依旧是大家心中的女神。她那清纯的面容，浅浅的笑容，俏皮可爱的小骨牙，令人为之倾心。百惠如今低调过着平淡的日子，很少在公众面前出现，但是属于她的美丽，她的传说从来没有远去，只是美人依旧罢了。山口百惠是山涧的小鹿，单纯动人，扣人心弦，又像是坠入凡间的天使，善良美丽，让人们觉得她就是日本美好年代的象征。百惠把最辉煌最明亮的自己奉献给了万千歌迷，才有如此悠长的怀念。山口百惠出身在一个单亲家庭中，父亲的冷漠，母亲的坚强，私生女尴尬的境地，曾让她一度自卑，而母亲的支持与爱，让百惠能够快乐的成长，这是不幸中的万幸。百惠对美满婚姻和家庭的渴望比任何同龄的女孩都强烈。山口百惠13岁出道，八年的娱乐圈生涯让她红遍东南亚，她的黄金搭档是三浦友和，二人合作的作品有伊豆的舞女、浦之棋、血疑、赤的冲击绝唱等，可见百惠演技之精湛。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假戏真做，两人从银幕情侣到现实恋人，最终步入婚姻的殿堂。而百惠在事业巅峰期退出艺坛，正如他所说，我不愿做一个徒有其名的妻子，我想对着出门的丈夫说您走了，回来时说声您回来了。百惠一心一意做他的家庭主妇，恪守妻子，养育了两儿子，与山浦互敬互爱，幸福一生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